确诊后久咳不愈，为什么都治不好？医生惊猪少，这头最惊抓老。确诊后久咳不愈，确诊后一直咳，喉咙干干痒痒，动不动就想咳，夜间躺下，咳嗽加剧，看着许多科别都看不好。元凶竟然是心律不整，吃药后大幅改善，不再咳嗽，这真是太神奇了，杰克！抢救病人的心跳声，拜拜。